很多女生支持，对于艺人来讲是好事。他就是性爱机器嘛。是啊，七煞，七煞就是很冲啊，很拼啊，就是一夜七次郎。大家好，我叫 Ansuna， 然后我的专长是紫微斗数。你最擅长算生小孩跟婚姻方面的，算生小孩，没错。而且给出啊，你这个很恐怖，给出日期必定离婚。对，没错。那你可不可以先给那个张立东一个日期？他还没结婚，没有，我们先预测。没有结婚的话，这算不出来哦。生孩子也可以算出来。可以。我们要给你什么东西，你才可以算出来？最好就是给我夫妻双方的命盘。命盘。夫妻双方都要有。哦。对。其实紫微是很准的，真的。紫微很准。其实你应该算一个。对。你应该算，真的会不会下一胎是男的？男的。那我问你，如果算出来两个老师以上算你下一胎是男的，我绝对不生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喜欢女生啊。我喜欢女儿啊，我早就讲过。你们屈家就是没有那个。那有什么关系呢？现在这个年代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搞个入赘的就好了。以后四个女儿生的小孩，有一个男的就姓屈就好了。今天晚上，你的祖先就入你的梦。对，你这样什么东西啊？我傻不入眼，谁能给你搞成这样？好，那个太棒了。那啊，有客人问过你傻眼的问题，什么问题？他就是问我说，因为他的男朋友被他发现有外遇，是有小三，然后他很想要抓住那个证据，所以他就问我说，这段时间他适不适合去抓奸？那我看他的盘之后给他的答案是不适合。后来他就真的有去抓，但是男生那边因为事先收到风声，就被男生跑走。哦，这是你透露的哦。这男生也去算，也去算啊！明天会来做，而且付的钱加倍。各位，要给各位讲一个非常震撼人心的消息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他不只是一个算命师，还有他还是一个肚皮舞大王。哎呦，超专业啊！而且我跟你讲，肚皮算命就是那种有没有？很严重。那吴孟达，开玩笑的。你是学多久？肚皮舞的话，大约十年。哇，跳了更久了。那我们可以看一下，那我们还是今天看肚皮舞就好了。厉害，哦，看一下，看一下。Music。哇，有自由。哇哇哇哇！哎，哇塞！哇，厉害耶！今天我们要算命，我要算屈哥跟翔哥的婚姻，到底什么时候会哦，飞黄腾达，飞黄腾达，是是是，婚姻还要来，屈哥在婚姻上面你看得出来什么样子？怎么样？其实 Vicky 姐对屈哥非常的好，对，而且其实，在屈哥命盘来讲，他不相信，为什么屈哥不相信啊？在屈哥命盘来讲 ，Vicky 姐算是他的贵人，而且从屈哥旁看出来，屈哥的女儿缘非常重，因为他的命盘有非常多的星星是组成女儿的，所以他才会有这么多的女儿。是不是？对，但是 Vicky 姐，对屈哥的就是不满。他不是不满，就是他比较希望屈哥可以多留点时间在家庭。好准，你惭愧呀你。对，因为从屈哥的盘上看得出来，屈哥是个很想往外冲、努力。很晚。乱讲。屈哥的爱情观，他是比较属于会放在心里。对，他是放在心，他不见得会开口跟 Vicky 姐说，哦，我很爱你啊，或者是常常买一些礼物送 Vicky 姐，但是他对 Vicky 姐的爱就是放在心里，然后记很久。真的，我也是，我可以证明，他对别人的爱也是放在心里记很久。以前你谈恋爱的方式是，你不是那种外放型。对，他以前暗恋 Vicky 暗恋很久，是有一天我喝醉了，我被我这个啊。挑起了这个干柴烈火，不然他们还不知道在那边暧昧几年。我是有一天喝醉了，我说你们聊，
在一起了干什么东西？明天就吹完了就去。因为其实曲哥他是一个比较柔的人了。哦，对，阴柔。对，他是不太会表达，就是很多。不是阴险、哦，不是阴险，比较像水一样柔顺、平缓，对，可是可以，你看人家多会讲，源远流长，源远流长。可是他有个火星哦，他爆发起来吓死人哦。对啊，但是因为，对啊，哎，你想真准，嗯他把电视机就把他摔坏了，他像月亮一样照亮你，对，但是身体爆了。我要印证，对，火星有爆了，是哦，所以就像我刚刚说，曲哥有时候很讲话。直白，很冲动，对呀、啊，就是因为有火星。对，那个脏话不要挂嘴边，真的不好。哪有？先讲宽。我太适合陪人家去算命。好，接下来阿翔。夫妻宫。夫妻宫。哦。对，你看这边。夫妻宫来了。夫妻宫这边是空白的，这我们在紫微斗数里面叫做空宫。空宫有两个说法。第一个就是他这辈子比较容易不结婚，因为他是空的，没有东西。对，第二就是他要借他对面的宫位，可是借进去的星星的力量就变减半，50%。对，那他对面是什么？他对面是这边华龙凤。哦不，凤阁华龙池，凤阁龙池华盖。对，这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他这边是太阳跟太阴，表示呢，阿翔哥他非常喜欢长相偏外国人的，或是五官比较立体的女生。对，老婆有一点哦，对不对？就是讲的像混血。有，而且太阳还有一个意思，就是他有可能跟外国人结婚。哦，就算不结婚也会来一下。本来有一个女朋友是黑人。我那个找肤色跟我一样的嘛，不要乱讲，没有。看到一个好恐怖的，哎，别走。这谁啊？这是立冬啊，立冬，你看他夫妻宫，你看没有？怎么样？灾煞大好地劫。等一下，再讲一下。什么啦？等一下，这是我吗？还有没有？他喜欢 Yuki 的，安逸的，这是我吗？幽默的，然后老女人他也喜欢，老少通吃。哦。而且他很有可能就是结婚之后不稳定。哎呦。然后呢？那他这个他其他还有什么需要注意的？他女贵人比较多，都是女贵人，身边都是女生在帮忙，比如说妈妈或者是妈妈对姐姐之类的。对，因为他这边有一个天月，天月就是女贵人，那天魁就是男贵人的意思。哦，嗯，对，没错。那他还有什么注意的呢？我觉得他可以多投资房子。房子的部分，他田宅宫很棒，很棒。对，我其实我单看，我们单看的话，田宅宫很棒。单看，但是再仔细看就很烂。但是单看如果好的话，其实仔细看不好的力道就没有这么大了。哦，是是是。那请问他那个事业怎么样？这个也是属于有很多女生支持，然后太阴会有很多粉丝。哦，你根本粉丝喜欢他，对啊。但是对于艺人来讲是好事。他就是性爱机器嘛。是啊，对啊，他是上粉丝的啊，对，因为他的子女宫有颗七煞，那从大部分来讲，紫微斗数我们比较不看性能力，但是如果硬要讲性过程、性能力的话，我们是从子女宫对，那他的性的性暴力七煞，七煞就是很冲啊，很拼啊，就是一夜七次郎。